顾总，您都老大不小了，你要是再不结婚，顾小副总又要造谣您跟江少爷没啥关系。这是董事长亲自挑选的，为您整理的详细内容。哎，对，你看这一位，身材脸蛋那都是极品呀，而且他们世家和我们顾家都是绝配。都给你来选。不，哦，对了，董事长还说了，这次你一定务必不要作妖，只要您成家了，他才愿意把顾家完全交到您手上。有他，回去告诉爷爷，我对这个女人一见钟情，非她不娶，让他派人提亲吧。不是顾总，这苏家小门小户的，您不能因为之前相亲180次失败，您就对名媛不感兴趣了呀？你以为我是顾飞城啊？一天到晚想着靠妻族上位。那自然不是。小门小户，顾飞城才好下手，懂吗？舒台明白。蠢货，那可是顾家，我们苏家惹不起。而且能和顾家攀上他，多少家求之不得呀，怎么可能拒绝？那你说怎么办？那为什么不让苏小小去？她不也是您的女儿吗？对啊，就这么办。今天一下还不行，必须彻底不换头。找我来干什么？小夏啊，顾氏总裁顾廷烨派上，但是你的身份不对，你就用你妹妹的身份嫁过去。爸，那顾廷烨根本就不喜欢女人。那有什么？顾家可是江城首富，能嫁过去是你的福气。那这福气给双双要不要？苏小小，你今天要是敢走出去，就算你妈你要费。苏小小，你知不知道这么多年，你那个死人妈花了苏家多少钱？我会自己赚钱还给你们的。3000万，你下辈子都还不清。现在给你2条路，要么替双双嫁给顾廷烨，要么把那3000万还回来，然后带着你那个死人妈滚出苏家医院。好，我嫁。光嫁还不行，你和双双要彻底互换身份。从现在开始，苏双双是爱丁堡艺术大学的优秀毕业生，饶文教授的关门弟子，而你就嫁给那个不喜欢你的顾廷烨，去当他那生活版的老婆吧。刘梅，总有一天，这一切我会连本带利的向你讨回来。她不是照片上的那个女人，可为什么给我的感觉那么熟悉？她到底是谁？你在怕我？没有。这契约结婚书，我们俩结婚，为期1年。
他果然不喜欢女人。在这1年里，出了家门，我们是恩爱夫妻；回到家里，井水不犯河水，时间一到，立刻离婚。竟然还这么守身如玉。当然，我每个月会往你卡里打20万作为补偿。20万？真的是20万！有了这笔钱，我就能带着妈妈脱离苏家了。如果你还有什么问题，没有问题。我这些钱。好，契约生效，你在这儿休息吧。要不，你去调查一下这个苏双双。难道苏家大小姐有问题？我怀疑根本就不是什么苏家大小姐，会是你吗？顾总，快来吃早餐。这下董事长终于可以放心了。不晓副总妒忌少爷，天天造谣少爷和江寒少爷不清不楚，害得少爷一直找不到老婆。所以传闻是假的？当然是假的了，这点少夫人你应该最清楚吧？哎，江寒少爷前些年是因为拜入劳伦教师门下才去的英国，根本不是传说中的被少爷霸王硬上弓了。安姨保证，他们绝对清白。等等，这个江寒少爷不会是我那同门师兄楚江寒吧？江寒，几年不见，你的设计功底有神通了。那你准备怎么讲理我呀？我已经在外人面前陪你虐完3生3世，现在就咱俩，能不能正常点？是这样，我想把你这套鸢尾花系列的作品拿到珠宝展上作为参展作品，你觉得怎么样？我觉得有瑕疵。哪里有瑕疵？我也说不上来，就是一种顾总，有位自称您夫人的女士说想要见您，名叫苏双双，请问是直接撵出去，还是扭送派出所？她是我夫人。顾总，对不起，是我有眼无珠。把她送上来的。你结婚了？是你什么意思啊？我终于可以做回直男了，你知不知道？哎，既然真的是楚师兄，这真人看着比照片还好看，难怪能当白月光。我是不是来的不是时候啊？你怎么来了？进来。我给你熬了点粥。我现在是苏双双，苏双双可不认识楚师兄。怎么？这个设计差点感觉。差点意思。你行你画一个，没本事就给我闭嘴。来。没事，画吧。
大活泼、优雅灵动，既涵盖了我高贵唯美的设计理念，又符合当代年轻人的朝气，可以啊，小姑娘。哎，你要不要来我的设计部？周涵，你当我死了？完了完了，我怎么忘了楚师兄和顾总的白月光呢？顾总你别生气，那我先走了，不打扰您楚师兄。他叫我楚师兄。我刚才是不是太凶了？这个小姑娘哪儿找？我还没喜欢呢。她是我夫人。怎么着？爱上你？我都还没查清楚她来路呢。这多简单，让她过来帮忙就好了嘛。你这么快就相信她？当然啦。楚师兄，顾骄寒。行，你自己看嘛，这些线条简单明了，证明他是一个心思极度大方且简单的人，根本干不来这样的活。啊，至于他的来路，你过来，我教你。说。别废话，说。师妹，我来蹭饭了。师妹，我觉得再走师妹都苦大啊。弟妹，快进来吧。你操的设计简直绝了！你愿不愿意和我一起设计这次的产品？我当然愿意，可是顾体面会吃醋吗？我没意见，你要不愿意，不愿意。和骄寒合作就这么高兴？行，那这个事咱们说定了，咱们先吃，吃完饭立马干活。师爽，你这次在珠宝展上的设计引起了轰动。江寒说想向他的老师捞论教授，你愿意？我要是和教授见面，T 家的事情不就穿帮了吗？不愿意。我听说劳伦教授不是已经不收弟子了？江寒都不认为的事情，你怎么知道？我姐姐是劳伦教授的关门弟子呀。那你想跟谁做？那可是故事的核心部门，我听说员工都需要董事长亲自挑选的。你只需要告诉我想还是想。顾总，正如你所料，你要娶的女人果然不是苏双双，而是同父异母的姐姐苏小小。同父异母？当年苏尚阳勾搭穆小青，利用穆家的钱财和人脉快速发家，发达之后又弄垮了穆家，出轨刘梅，穆小青之子一病不起，刘梅趁机上位，将母女二人赶出了苏家。他们搬出去后住哪里？昆中巷。昆中巷？真的是他？后来顾总要娶苏双双，不愿女儿守活寡的刘梅特意将苏小小紧急召回，用她母亲的医药费为要挟，逼迫二人交换身份，嫁入顾家。拜拜。原来如此，难怪我后面怎么去找你都找不到你。等我，封锁消息，给我挖苏双双的黑料。是。我转过去，给你俩一个惊喜。你不是说孔江寒过来被顾廷烨强项之后，对他恨之入骨吗？站好！这叫恨之入骨！老大，这应该不是江寒少爷设计的。哎，你告诉我，这不是他设计，谁还有这么大的本事？大本事
是顾总的新妻子，苏双双。苏双双，那个连高中都没考上的垃圾，你他妈在逗我！苏双双虽然没有上过高中，但是她姐姐可是江寒少爷的同门师妹，会不会是她帮的忙？苏家就他妈一个千金，哪来的什么狗屁姐姐？那个苏总早些年离过婚，那个苏小小就是他和他前妻的女儿。前妻？啊，对，这件事我们调查很久了。那苏总啊，就是个渣男，他靠着前妻上位，发了财之后第一件事居然是把前妻给踹了。就是，不过好在他女儿争气啊，小年纪靠自己打零工撑起了整个家。后来靠本事考上了爱丁堡艺术大学，成了劳伦教授的关门弟子呢。就是，这圣人不说一声牛逼，励志。是你俩在这给我唱双簧的！去，把苏小小给我找过来，我就不信苏双双害了他们母女，还能给他做设计！滚蛋！师叔，你嫁过来也有1个月了，不如咱们今天一起去趟苏家。不用不用，顾总，你这么忙，这点小事不用你操心。这怎么能算小事呢？你毕竟是我明媒正娶的妻子。可是我们不是假结婚，1年之后就自动离婚了吗？那个，夫妻也要做全套嘛，就这么决定了。带我备车。是。为什么那个贱人回来我就要回避嘛？是呀，老公，你这都嫁出去1个多月了才回来，谁知道是回门呢，还是被突破了呀？我的天哪，这男的也太帅了吧！顾总大驾光临，欢迎欢迎啊！苏总客气了，早就该来拜访您，前日太忙。哪个坏？我可听说了，今年顾氏的设计可是珠宝展公认的无冕之王呀！顾总真是言情有为啊！苏总，这个不是顾氏设计的，而是双双设计。你女儿才是真有才。顾总啊，其实双双这些小设计啊，都是跟着小小学的。小小可是劳伦教授的关门弟子呢。妹夫，你等我们了。顾总，走。不是妈，他们太过分了吧？从小到大受过这种委屈吗？他就喜欢女人，你刚才离他太近了，他有那样的反应呢，也算正常。不过他真的挺帅的，他要是喜欢女人就好了。哎呀，妈也希望他喜欢女人，这样的话，我的双双就飞上枝头当凤凰了。哎，妈，不然咱们再试试。行，试探试探也好。如果他不讨厌你的话，就把你们两个换换，让我进去，咱们就这样。来，顾总，顾总呀，双双这些日子在顾家，情势可还妥当？上校下令，顾家呢一致赞赏。那就太好了。我这女儿啊，不容易，以后呢还望顾总多费心啊。好，是啊，双双可是我的宝贝，你要好好对她呢。以后
我就把他拜托给你了。苏家是因为我不喜欢女人才把苏小小送来，要是知道我不是这样的，肯定会把苏小小换回去。那可不行，至少现在不行。你放心，我肯定会对双双。顾总，虽然双双呀有很多男朋友，但是呀，她毕竟是我妹妹，明明是有很多希望顾总呢能好好照顾她。来，敬你。哎呀，你看看我怎么这么不小心呀！太对不起了。刘双，卧室在哪？我换身衣服。让我给我拿身备用衣服。是。小小不在这住怎么办？我是说的。这个是双双以前的卧室。愣那干什么？你不是我夫人吗？进来帮我换衣服。Something in your eyes, tell me who I am. Something in my heart, something in your eyes, 都是姐妹。 in my heart, whenever you're near, you can tell me lies. 过来。哎，有湿纸巾吗？拿过来我擦擦。怎么，自己房间纸巾在哪不知道？怎么会呢？我就是太久没回来了，忘了放哪了。是吗？那你房间为什么有别人的照片？还是说这不是你的？你不是苏双双？怎么？我房间有我姐姐照片，不是很正常吗？你说的对。这不就找到了吗？双双，你刚才试探了，那顾总是不是不喜欢女人啊？应该是吧，我看他跟小小还有双双都保持着距离。那他刚才还让小小进去给他换衣服。那我到时候再试探试探。苏小姐是吧？苏小姐是吧？我们老大有请。老大，啊？谁呀？这是你要找的苏小小啊？放屁！老娘是苏双双。我早上去公司的时候还见到苏双双给顾廷烨送饭呢。那才是你们要找的苏小小，她借用了我的身份，攀上了顾家这个高势。替嫁？哦。外公这辈子最看重门当户对，若他知晓顾廷烨娶的不是苏家千金，一定会逼着顾廷烨离婚。届时，我把这个苏双双送回去，再把才华足以媲美楚江寒的苏小小收入囊中，局势就彻底逆转了。把你和苏小小换个位置，让你来当顾氏夫人，怎么样？不要。啊？
我要让苏小小身败名裂，就算她守活寡，也不可能比我好。从某种意义上来说，咱们也算是志同道合。你想怎么合作？爷，这都结婚1个月了，才把姑娘给我领回来。陆廷烨呀，我是怎么教育你的？爷，我这不最近忙吗？来，叔叔，接着给。爷爷，哎，别站着了，坐。哎，双双啊，我这大孙子，他从小就这样，一工作起来什么都不顾。你呀，以后多担待点啊。没事的，爷爷，男人嘛要以事业为重的。哎呦，瞧，这大家闺秀，哎呦，知书达理呀。哎，你呀，以后对人家多好点啊。知道，爷，我这次回来其实是有件事情跟你商量。同志，顾小副总带着姑娘。姑娘，飞城也带姑娘来了。快，让我看看啊。外公，回来了。是谁啊？这位是啊，这位苏家的千金啊，和弟妹还颇有些渊源。顾飞城这是查到T家的事了。顾廷烨好不容易才赢过主保枕，扳回一局，不能让他因为我的事儿在爷爷面前栽了跟头。你们是？是。她是我同父异母的姐姐，苏小小。她竟然先发制人。这件事我也知道，前两天陪双双回门，在家宴上有幸见过这位姐姐。董事长好，我叫苏小小。就这死人家，还想报复顾廷烨，还好我有备用计划。北辰呀，这么久你还是第一次带姑娘来咱们宅子啊？这是不是？不是，外公，我今天来是有正事的。今年的珠宝展会上，顾氏是大出风头，接下来的新品设计必然会受到各界人的关注，所有人都在等着看顾氏的笑话。星海这个时候挖走了江寒的助手林然，目的也就在这儿。那么你们想怎么办？小小是爱丁堡艺术大学毕业，又是江寒的同学，我想把他推到设计部去，让他接林然的班儿。哦，嘿呀，看不出来小小还有这么大的本事啊！我反对。爷，我觉得双双更有资格进设计部。我记得公司招聘最低的标准应该是大学本科毕业，要是没记错，弟妹高中还没考上。学历不重要，能力才重要。这次设计展上，双双的才华大家有目共睹。可是公司的规定就是这样，难不成顾总你准备以权谋私，任人唯亲啊？我只是不想错过真正的比赛。双双啊，你是怎么考虑的？爷爷，既然我和姐姐都想进设计部，那不如公平竞争。好，那怎么做呢？新品设计在即，万事以他为先，不如就让我和姐姐都做师兄的助手，到时候一人设计出一套方案来，到时候爷爷觉得谁好，那我们直接进设计部。那好，就这么定了。听说了吗？设计部好像来新人了，当初董事长特批的呢。什么新人？他是接女主人班的。哎，你说会不会总裁夫人？我觉得可能是。今天早上啊，我去找顾总签字的时候，还听到顾总提醒夫人来设计部报道呢。如果真的是夫人，那我绝对服气。毕竟珠宝展的主理真的是绝了。那我们是不是要改口叫苏主任了呀？你谁啊？
我就是你们口中董事长特批进设计部的人。我毕业于爱丁堡艺术大学，是你们楚总监的同门师妹。那这个呢，就是我送给你的见面礼。苏小小，你们先回去吧。到时候要不要？没事。哎，你们两个看到总裁夫人了吗？夫人在那边。楚总监，你快去看看吧。行，你们两个先回去吧。苏小小，贱人！苏小小，你个贱人！苏生生，这里是顾氏，不是你的苏家。你要是再这么撒野，我就对你不客气了。你想对我怎么不客气啊？啊！别以为你嫁给了顾廷烨就非常枝头变凤凰了。我要是把你批假的事儿说出去，好啊，那你说啊，你看到时候你说出来，倒霉的是谁？苏双双，当初是你不愿意嫁给顾廷烨，你非逼着我替你嫁给他，而且这件事情从头到尾都是你们母女俩理亏在先。这故事要是真追究起来呀，爸爸都保不了你。苏小小，你别太过分了！从小到大，我都生活在你的阴霾里，外面人都知道苏氏的千金有多么的厉害，而我呢？我连高中都没有毕业，明明我妈妈才是爸爸的初恋，却要眼睁睁的看着爸爸娶了你妈，生了你。你知道我有多恨你吗？我告诉你，你今天拥有的一切，我都会抢过来的。你给我等着！苏双双，楚师兄，你怎么在这儿？你只有10分钟的时间解释。就是你看到的那样吗？我是替苏双双嫁给顾廷烨的，所以你才是苏小姐，我真正的师妹。顾廷烨知道这个事吗？他不知道。他不知道。那你俩是有名无实的假结婚吗？原来楚师兄是想知道顾廷烨有没有背叛他。楚师兄，你放心，我和顾总之间我俩清清白白的，我们还有10个月离婚了，到时候骗你看过去。在此之前，能不能帮我保密啊？理由？我想保护他。顾廷烨需要你保护。毕竟这件事情因我而起，要不是我，苏双双也不会跟顾飞尘联合起来对付他。这话倒是不假，苏双双能得顾飞城引荐，说明替嫁的事情顾飞城肯定已经知道了，但他到现在都还隐而不发，说明他有更厉害的后手。好，我答应你，那你得答应我一个条件。什么条件啊？那你和顾廷烨离婚了之后，要不要考虑考虑和我结婚啊？想必大家也听说了，由于林主任的离职，这次咱们新品设计院的创意部门将由苏小小和苏双双共同担任。主题还是 The Chinese Iris Flower， 你们两个先说一说自己的 idea。小小，你先来。我是毕业于爱丁堡艺术大学的，英国待4年，看 flower 出的。就这样，还敢嘲笑我们总裁夫人高中没毕业？我看我高中没毕业的人是他吧？闭嘴！你干嘛？楚师兄，他们公然诋毁你师妹，你就不管管吗？他们我你就是没想法，再想。怎么了？上次珠宝展，顾师兄是用的 The Chinese Iris Flower 迷人的鸢尾花，这波热度至今还是非常有的，所以我想趁着这波热度做一个同类型但不同主题的作品。好，你想以什么作为主题？烟花吧，短暂、绚丽而热烈。
明知终点是毁灭，却还是愿意为了一瞬燃尽一生。小小，你是不是爱上顾廷烨了？好，你们两个以烟花作为主题，3天后交一份设计主稿。顾总，你喝酒了？还好吧？第二位。哦，我给你拿药。命中注定，遥不可及。那你和顾廷烨离婚了之后，要不要考虑和我结婚啊？顾总，吃点药吧。你怎么还叫我顾总？我们结婚快2个月了，你怎么还叫我顾总？可是我们不是假结婚，1年之后就离婚了吗？如果不叫你顾总，我怕我会忘记我们是在演戏。你就那么想和我离婚啊？什么呀？你很想和楚江寒结婚是吗？我喜欢楚……不是，我知道你喜欢楚江寒，所以我是会给你抢他的。不对，我是不会。说完了。顾廷烨，你这是干什么呀？享受我的权利。不行，我们是假结婚。协议上写的是苏双双，是吗？小小，你什么时候知道我不是双双？结婚那晚我就知道了。那你还跟我签协议？顾廷烨，你真的好眼睛，骗了我好久。去哪？去我该去的地方。你该去的地方。去楚江寒那儿。关你什么事？不许去。凭什么管我？就凭你是我的女人。顾廷烨，你无耻！姐，你说错了，这还远远不到无耻的程度。你干什么？你干什么？这叫姐。你说看星空看日落不如看我的眼眸。我还没发现，你他娘的还真是个人才。来，看，笑你娘个屁！干什么？顾总，我不会画画啊，你就能找个人帮我画吗？这新品设计图可是商业机密啊，这东西都能叫人代画。我没学过画画吗？哎，我们可以去找之前那个林主任，他肯定会画画。你给我闭上你的臭嘴啊！我告诉你，自从星海把林然挖走之后，他就是我顾家的敌人。你别说让他画，你就是问他都不行。不会吗？我能怎么办呢？我没学过。行，那你也别干。什么把苏小小踩在脚底下，全他娘的是狗屁！我告诉你，你以后就默默的看着人苏小小发光发热。大将小将，把他给我拉上，自生自灭！哎，别！我画还不行吗？我自己想办法。我可告诉你，就剩最后1天了，你再给我画不出来的话，就趁早麻利的从我家滚蛋！画！慢一下。喂，林主任，你之前说的那个交易，
我答应你。少爷，少夫人呢？在屋里呢。你们昨天吵架了？安爷，你待会儿上去给他送点伤药吧。少爷，你怎么能打夫人呢？不是我，算了，要我，你去公司把我待会儿要批的文件拿过来。啊！我今天在家守着。少爷的手也下得太重了。阿姨，我没事儿的。没事儿？什么没事儿？要是芙蓉在世，别管什么缘由，少爷现在就得挨一顿家法。少夫人，您跟少爷为什么吵架？我猜呀，十有八九都是少爷的错。少爷那个工作狂呀，刚刚还说要留在家里守着你。我猜呀，他也是知道错了，但是就是不知道该怎么向你道歉。安姨，你看到我的设计稿了吗？在客厅呢。不过你这手都这样了，还要画画吗？我不想错过这次机会。你来干什么？当然是来找我师妹的。你是我命中注定的遥不可及，这倒是也挺符合她的心境的啊。别看了，这弃权了。啊？为什么？这个设计部他不进了。顾天夜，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些什么？他有多想进这个设计部，你不知道吗？进设计部干什么？和你暗通款曲，暗度陈仓啊！顾天夜，你在说什么鬼话？楚江海，这幅画的名字叫你是我命中注定的遥不可及。谁是你遥不可及的人啊？啊！谁是那个人？你自己心里没点数吗？住手！小小，你这是怎么了？我没事儿。顾天夜，我们离婚吧。那你和顾廷烨离婚了之后，要不要考虑和我结婚？你想都别想！安野，把楚江海给我赶出去！休想！你怎么不敢？楚江海，你给我听好，再敢惦记我的女人，我就怎样？我就惦记。你住手！楚江海，你知道我是什么人吗？从今往后有多远不丢远，别再出现在我面前。你弄疼我了，别弄疼我！这韩少爷，少爷是有分寸的。你看他那个样子，你管这叫有分寸？少爷今天是有点激动，但是到底是一日夫妻百日恩。哎呀，他们根本就是有名无实的假夫妻。你说什么？少爷，先上个药吧。没有。少夫人看到会心疼的。不会。所以，少爷想用这种方式惩罚自己。安野，我是不是做错了？是。可是我不知道自己哪里做错了。少爷，你喜欢少夫人吗？喜欢。那么，少爷应该明白，
爱的前提是尊重。你这么一味的强取豪夺，只会把少夫人越推越远。可他喜欢楚江寒，这是事实啊！您刚刚也看到了，他甚至都不允许我打他。少爷，你错了。少夫人爱的人一直是你啊，她一直觉得你就是她那个遥不可及的人，所以她不希望因为他毁了你和江寒少爷这么多年的情谊。可楚江寒喜欢他也是事实，但凭这一点，我跟江寒也回不到以前。像少夫人这么好的女孩，谁见了不喜欢？阿姨，可她是我妻子。是啊，少爷，那你怕什么？少爷，其实你可以自信一点，情场不是商场，筹码只是人心。即使世界上所有的男人都喜欢少夫人，只要少夫人爱的是你，你就是永远的赢家。可是他不爱我。你错了，少夫人很爱你，可能连她自己也没有察觉。但是他爱的是你，少爷，赶紧去找少夫人道歉吧，趁着还来得及。少爷，不要让少夫人对你死心，不然就回天乏术了。阿姨，你把饭放桌上吧，我想再画会儿。顾廷烨，顾廷烨，我警告你，你不许再毁掉我的画。谢谢啊，对不起。你手还疼吗？你怎么？对不起，我不该因为自己的臆想去怀疑你和楚江寒，更不该以爱的名义对你动手。小小，我以前没谈过恋爱，不知道如何去爱一个人，但我现在想尝试拒绝，你能给我一个机会吗？可是，你难道不是因为误会我抢走了楚师兄，你才这样吗？苏小喜欢我，那你干嘛突然这么说嘛？我是真的喜欢你，我不想和你离婚。可是我不是苏家大小姐，我不需要妻子的支持。可是我喜欢画画，我喜欢设计，我不想当家庭主妇。顾氏的设计部呢是全球顶尖的，江寒也对你的才华赞赞有加。如果你离开顾氏，我相信不会有第二个这么契合。那你不喜欢楚师兄啊？那都是顾飞城传的，是谣言。那楚师兄喜欢我，你也不介意？介意，但我更在意。谢谢啊，我不会成为你的遥不可及。从今往后，我会成为你的触手可及。林主任，我的设计图呢？都在这儿。我们到此为止吧，以后别联系。那你之前还说喜欢我的呢。男人床上说的话，你随便听听就好。骗子！我本来就是星海的设计师，我们不应该有交集。睡我之前怎么不说这茬儿啊？呸！
肖总，已经按照计划把图纸给他。做得好，这次我一定要故事完蛋。顾廷烨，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今天就直接告知你，必须让小小带着画好的图纸去公司。双双他那边已经……你们和好了是吧？江寒少爷来了。没来死了。江寒少爷，留了吃饭吧。不吃，饱了。哎，江寒，那个你刚刚说苏双那边怎么了？苏双双那边已经画好了，老爷子看了，非常满意。顾飞城直接越过你，把图纸给了爷爷看了。当时不是你说的吗？小小放弃了，对手都不在了，顾飞城如果不这样做的话，还是顾飞城。小小，现在距离截稿还有半个小时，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哪怕是速写草图，你都得给我交一份出来吧。要不然这样也行，你给我说你的构思，我来帮你画。小小，我知道你很为难，但这次主题是你定的，如果连你到最后都交不出来的话，咱们真的就不好翻身了。楚师兄，你别着急，我是说你误会了，你不用赶，我已经画好了。啊？这次的星辰珠宝展啊，我们顾氏集团啊名声大噪啊！在接下来的新品发布会上啊，我希望大家一定要注意，不能掉链子。江寒，你给大家介绍一下设计的进度吧。这个根据双方的提议，我们这次主要考虑和珠宝展同类型但不同主题的作品，在蹭珠宝展热度的同时，再炒作用。哎，我觉得可以。主题定了吗？我们是以烟花为主题，双双和小小分别做出了设计图。好。哎呦，这是小小做的设计吧？啊，之前啊，飞城也给我看过，我觉得不错嘛。哎呀，真是你的同门师妹啊！外公啊，那个之前说让小小进设计部的事，顾小部啊，还有一个人的设计图请你看。顾总之前不是说地位已经弃权了？啊？有这事吗？爷爷，前几日我经常熬夜不顾身体的赶图纸，心动之余呢，我就说了句气话。不过顾小父，这是我们夫妻间的私事，你怎么觉得？自然是妹妹跟我抱怨了吧？最近你们两个老在一起？啊。哎呀，我觉得挺般配的。谁和这个人尽可夫的婊子配啊？哎呀，飞城啊，你现在年龄也不小了，我看要不……爷爷，你别胡说。我觉得男人就应该以事业。哎呦，你瞧瞧，您不是还有任务？赶紧上！手可摘星辰。烟火绽放于天际的那一刻，宛如生来便于星辰比肩，虽是一瞬，却已永恒。凄美啊，浪漫啊，大胆有格局。双双，你是怎么想到的？我只是想到了我自己。从前，庭烨对我而言就是那颗遥不可及的星星，而现在，我抓到它了。你抓到了？好，好，很好。手可摘星辰，将爱情里的遥不可及和触手可及上升到了哲学的层面，可浪漫可凄美，也可以更大程度上迎合所有观众的胃口，所以我觉得这个设计更好些。我有如此的感觉啊！来，双双，你直接到设计部啊，接替林然啊！是。
你不是信誓旦旦的给老子说这次绝对没问题吗？你不也说这幅画画的挺好的吗？你给我滚出去！滚！吴总，你这就让我滚，有点太不地道了吧？你什么意思啊？这里面是我们迄今为止所有的谈话内容。副总，你说我要是把它交给董事长，那直接说你想要什么？我也不想要什么。我呀，就是想让你疼我，想让你收留我，让我衣食无忧，顺便再帮我做些事儿。什么事儿？我想要这一次新品设计的最终稿。妈，你要那个干什么？那这就是我的事儿喽。这个设计稿可是我故事的最高机密啊，我可能不能给你啊。那我就臭婊子，你他妈敢威胁我是不是？你信不信老子现在就弄死你？我错了，我不敢。苏双双，我告诉你，我跟顾廷烨再怎么斗，那也是我故事的家事。你要是敢毁了我的故事，第一个不放过你！大家搜他的身，看还有没有录音设备。干什么？你别碰我！你往哪儿了？你别碰我！老大，没有备用。行了，臭婊子，可以滚了。还有，我警告你，从今往后好自为之。顾非常，我告诉你，会后悔的。先进来。不是说我不联系，你怎么了？我被故事都除名了。为什么？还不是你那幅什么图输给了苏小小？输了。啊，那故事这次的新品是什么？不出意外的话，应该是苏小小那一幅摘什么星辰了吧？有图吗？我怎么会有啊？那你来做什么？我就是想让你收留我。放心，我不会白吃白住的。如果你肯收留我的话，我可以陪你做任何你想做的事儿。口渴了吧？先喝点水吧。喝完了，不如我们今天……你再说对方什么？我是不是来的不是时候呀？小董见笑了。大半夜的有美人来送报，林总监，艳福不浅。肖总要是喜欢，便送给你了。苏双双被故事俘虏，苏商阳见状不妙，所以带着夫人去了国外。目前国内没有人注意他，肖总想把他带来就去。既然林总监这么贴心，那我便恭敬不如从命了。肖总客气了。还不是你那幅什么图输给了苏小小？不出意外的话，应该是苏小小那一幅。苏小小，
是我，林然。终于结束了，这半个月可算是累死了。为什么苏双双的那幅登枫叶放花间树也在这批成品里？老爷子安排的啊。老爷子说，双双这幅画太有林然的风格了，说什么都得留下，不能动画。泰斗和小小为了完善这幅画的细节，硬生生熬了2个通宵。我说你这2天看起来那么憔悴，回去好好休息。不对，为什么是你们2个在看？苏双双呢？谁知道呢？老爷子前2天还让苏双双要进我的设计部，做小小的助手，结果人家造好，直接人间蒸发了，既觉得丢脸，吓跑人了。对，不应该是这样。双双自小就受民意教育，为达目的不择手段，怎么可能因为会议上那点小小的失利而退缩呢？所以你觉得？我觉得他现在要么和郭飞神在策划新的反击，要么他出事了。出事了！出什么事了？顾总，新海召开新闻发布会，说我们的芯片涉嫌抄袭。肖总，您说顾氏近日发布的芯片抄袭了新海原创设计，请问你有什么证据吗？说的再多，不如亲眼所见。这一款是我刚来新海时候设计，已经申请过专利了。而这一款是顾氏的新品，如大家所见，除了一些细节，几乎一模一样。苏双双，这是超林然的设计。这分明就是照搬，难怪老爷子说有林然的风，这他妈不就是林然设计的吗？恕我直言，别总讲。2款珠宝虽然看上去极为相似，但就细节上而言，顾氏的新品更为出众，这说明改图的人水平不亚于你。既然如此，他为什么要抄袭你的作品？这个问题，我想你应该去问顾氏，而不是问我。兴许他们江郎才尽了。你才江郎才尽，你们全家都江郎才尽。调酒黄河也行。如果这图真的是林然设计的，那苏双双为什么会有林然的设计稿？对，而且苏双双这个时候消失，太可疑了。那你们的意思是，找到苏双双，一切都明了。你们2个有完没完？天天在我面前撒狗粮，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怎么嫉妒啊？你也找一个。我这不，你本来有跟你讲的事。有什么？我说咱们赶紧进去找找苏大小姐，好不好？啥呀？欺负人？行，来，把你们俩的蛇形雕出来给他用。站住！是。顾廷烨，你敢这么对我，我肯定要告诉外公。你给顾氏捅了这么大篓子，你还有脸找爷爷？顾总，苏小姐没在这儿。顾非常，苏双双在哪？苏双双不就在你旁边吗？你知道我在说什么？别给我打马虎眼！不说是吧？好，我把你带回本宅，让爷爷。好，你赶紧把我带回本宅，带回本宅我就告诉外公，你娶的是苏小小，而不是苏双双。再说了，外公有多注重门当户对，这个你是知道的。要是让他知道你替嫁的事情，这个他会怎么想？他说的都是真的。飞城说的都是真的吗？不是爷爷，你怎么？原来她只是一个下堂妻之女，你都知道。是，我知道她是苏小乔，而非苏双双。可你为什么不早说呢？
爷爷，我真的喜欢她。可她根本就配不上你。爷爷，可她也是顾总的女儿，也是苏氏千金啊。哼，她在苏氏有话语权吗？啊，她的未来能够继承苏氏的产业吗？她算哪门子的千金？能给你什么帮助吗？爷，我不需要齐鲁的支持。可是顾氏需要，顾氏总裁需要。现在，我就给你2个选择：要么你跟这个女人马上离婚，我给你另觅一位林渊；要么你就让出顾氏总裁的位置。爷，你真有意思？这事没得商量。还有你，啊，之前我是怎么跟你们说的？这次的新品发布不容有失。外公，这都是我不管你是授意还是苏双双自作主张，现在我就给你3天的时间处理好这件事情。若不然，我就只当是你抄袭，把你交由星海处置。外公，这事儿就这么办。哼！也许我不应该拖他的后腿。你满意了啊？爹，还是先忙正事儿。谢谢，你放心，我不会抛弃你。顾非常，你到底把苏双双藏哪儿去了？我没藏他呀，我那天就是威胁一下他，把他赶走了。威胁？你威胁他干嘛？是他先威胁我的，他就拿这个录音笔，我实在想不到一个千金大小姐能用如此下三滥的手段。不可能，双双他就没这脑子，根本想不到用录音笔。平叶，你不觉得这个录音笔很眼熟吗？是林然偏爱的牌子，而且用录音笔录音也是林然的惯用伎俩。难道说这次的抄袭事件就是林然利用苏双双自导自演的一场诬陷？如果是这样，那林然为了不让双双乱说话，现在双双很危险。等我，马上调取林然公寓附近所有的监控，必须尽快找到苏双双下落。去。根据监控上画面的显示，苏双双离开顾氏大楼不久之后，就在附近的酒吧一直待到了凌晨，然后径直去了林然的公寓。大约半个小时之后，肖总把苏双双带出了公寓，然后他们开车去了他的外滩别墅，直到第2天中午凌晨才离开。也就是说，苏双双被萧天宇关在了他的外滩别墅。是不是一晨？现在立刻去外滩别墅。都是你害的我掐死你！苏小小，要不是你冒用我的身份，我就不可能在这儿。我才是苏双双，我才应该嫁给顾氏，我才应该嫁给最厉害的男人，而你苏小小才应该在这里被虐待。住！我一直都知道她是苏小小。不可能！你如果知道她是苏小小的话，你为什么会娶她？我才是苏氏的千金大小姐，我才是！因为我爱的人一直都是他。我才是那个蠢蛋，但是我才是苏家千金大小姐。如果没有替嫁，的话，我那我为什么爱你？他知道我是顾夫人啊，可至少我才是顾夫人。我等如果有下辈子的话，我一定会比你厉害。
放心，我会处理。少庄他不会有事的。太残忍了，这简直就是畜生所为！医生，我妹妹怎么样了？苏小姐遭遇到惨绝人寰的虐待，身上到处都是伤，又被灌了药，现在精神也受到了刺激。那大夫，她还能清醒吗？以苏小姐目前的精神状态，最好静养。哪有时间给她静养？抄袭事件弄得已经满城风雨了。医生，我们确实有很重要的问题着急问他，有没有什么办法能让他暂时的清醒？我们保证不刺激到你。我试试。哎，麻烦了。医生，不过苏小姐现在已经清醒过来了，但是她的情绪还不是很稳定。等会你们再千万不要刺激她。哎，好。叔叔，苏小小，我落到这幅田地，一定会觉得很开心吧？没有，我很难过。自从我被顾飞城带走之后，爸妈就知道替嫁的事情瞒不住了，他们把所有的资产全都转移到了国外，嘴上说是是去度假，把我一个人留在这里。他们把我扔到这儿，我连家都回不去。后来就听别人说，因果循环会遭报应，没想到这报应就遭到我身上来了。我更没想到的是，虽然只有你关心我，你不该遭遇这些。苏双双，难道你想一辈子都这样吗？你就不想复仇吗？我要让他们都下地狱！你是小小的妹妹，我向你保证，我不会放过任何一个伤害你的人。那你说我该怎么办？苏双双，告诉我，你和林然到底做了什么在这里？林然说他很喜欢我，只要我跟他睡觉，他就帮我画新品的设计图。就是那幅东风夜放花千树。就这种鬼话你不信，你也不拿个镜子好好照照自己，出去卖出点进去。顾飞城，你给我闭嘴！顾飞城，这都是你逼我的！你明明知道我没有学过设计，你还非要让我学画图，你还让我画的比宋小强好，不然就弄死我！我没说弄死你，我是让你滚！给我闭嘴！那你说你要让我怎么办吧？你让我怎么办？双双没事，双双，让你们叫医生啊！哎，大夫来。说不要让你们刺激他吗？给我出来！哎，你不要坐下。所说那边怎么样？情绪太过激动，医生刚打了镇定剂，这次晕过去。你也别担心，肖天宇那边我一定不会放。但是吧，苏双双的话至少可以证明我们之前的猜测是正确的。是。林然和肖天宇联手，利用顾飞城和苏双双自导自演了这场案件。肖天宇觊觎顾氏良久，这一点我可以理解。但是林然是为了什么？难道？你俩把他给潜规则了。顾飞城，我说你脑子里能不能不要总装着这些黄色废料？顾飞城，看见了吗？我喜欢女的，不喜欢男的。
不是他的话，为什么要下这么狠？我也想不明白。所以这个黎然到底是什么人？黎然之前是我的副手，天资聪颖，为人勤勉，但是性格有些阴郁。他的作品总有一种破碎感和毁灭感。我猜想他过往的经历应该非常不幸。你猜想，设计部是核心部门，你们之前没做过背调。他是老爷子亲自带进来的，我能怎么办呢？而且张总就是主任，神神秘秘，弄得我当时还以为他是老爷子的私生子呢。不是吧？老爷子那么大一把年龄，还能给你两个在弄错书？可能不是小说。爷爷年轻的时候是有过一个初恋。啊！我要是没记错的话，还可能姓林。要不你马上去西城查一下爷爷那个初恋和林然的关系。是。顾总，如您所想，董事长的初恋那位名叫林爱的女士，就是林然的祖母。那林然不会是？是，林然是董事长的亲孙子。不是，你从哪查到的？32年前，董事长夫人曾经派人调查过林爱和林辉的背景，我是根据这条线索查到的。林辉是董事长与林爱的儿子。当时董事长为了家族和林爱分手，林爱当时已经怀孕了。我怎么从来没听说过林辉这个？你看看，当时鉴定结果出来之后，林辉就因为出差在路上遭受车祸，当场。难道是董事长夫人下的手？这个查不出来，因为当时发生的所有资料已经被人刻意的抹除。能查到谁抹的吗？查不到。父亲被害母亲逃家，爷爷袒护凶手，奶奶一病不起，难怪这个林然会这么想毁了故事。想毁掉故事的多了去了，到现在为止我也没见谁成功过。但是到现在为止，故事也没有这么狼狈过。不是楚江寒，你到底是站哪一边？我站中间。即使我们知道了真相又怎么样？我们有证据吗？你的苏双双不是证据，他现在那个样子，他说的话谁信呢？而萧天宇非法囚禁这一点，总可以立案了吧？但我们没有证据证明苏双双不是被自愿带走，而且即使咱们真的闹起来，难免会被倒打一耙。录音笔？什么意思？双双他一直不会用录音笔，他只会开不会关，所以我想有没有一种可能，那这录音笔就没有关过？也就是说，如果录音笔一直开着，那就录下来不止他跟顾分成的对话，还有跟林然的对话。真的是这样的话，那这个就会是我们最有力的证据。小小，你可真帮了我们大忙了。那我马上去查。是。这件事情结束，我还能在你身边吗？林然，你这招真是高。我看一共发酵到现在，故事已经百口莫辩了。捧得越高，摔得越狠，事事都是如此。这件事你当局手段，说吧，想不想讲？现在说这个还为时过早。我听说前2天，顾廷烨如你为数带走4千。是，苏双早就疯了，真要上法庭，没人能信。但是苏双双知道的太多了。不用担心，苏双已经被他们带走好几个了。陆廷烨到现在连屁都不会放，估计他们现在全无进去。有新消息。顾氏总裁宣称被诬陷，抄袭门有望大反转。李然，这是怎么回事？廷烨被诬陷证据。
依然有才能吗？顾总果然名不虚传，都这个时候还这么干练。你算什么等级？也配让我不带你？是啊，像我这种没钱没势没地位的小喽啰，肯定不够亮。既然如此，顾总为什么要挑这么敏感的事约我？那你为什么要来赴约？江城故事100年前过，一夜倾颓，口不忍心，所以过来做一些临终关怀。你说的临终关怀，是想欣赏你的杰作啊，还是确保故事翻不了身？顾总，这话什么意思？我不太懂。依然，明人不说暗话，整件事情以及你的身世。这跟我的身世有什么关系？正是因为你的身世，所以爷爷对你喜欢，所以直接跳过了故事的背调，让你直接空降到了设计。也正是因为如此，你可以名正言顺地接触故事的高层和核心体。你知晓每个季度的设计经费，最终都是由爷爷来的，所以特意选在了珠宝展后故事声望最高的时候，这样新品的设计全部落到了江寒一个人身上，所以爷爷就会给江寒派一个副手。但我并不知道董事长选的副手是谁选的，这都不重要，重要的是能把你的作品带到会议上。江寒说过，你的作品个人风格的浓度非常好，一旦被爷爷看到，他想要补偿却又补偿不了你的那种心理，会被再一次击中，所以他会想方设法的留下带有你风格的作品。之后的一切就和你计划的一样，故事深陷抄袭，名誉难听。而这场抄袭门根本就是你处心积虑、自导自演的一场诬陷。顾总，你的想象力实在是太丰富，不去写小说都可惜了。顾总，你知道吗？你现在的行为已经构成了诽谤。依然，你不会以为我是那种没有证据就信口开河的人？眼熟吗？这个东西网上几百万就有人找，我怎么可能眼熟啊？可是上面为什么有你的证据？那可能是我不小心碰到了。依然，这是你买给苏双双的。苏双双是谁？你根本不认识他。你不认识他？那为什么他会在凌晨冲入？私人调取监控是违法的。谁告诉你我是从监控的？依然，你若不认识他，为什么这支录音笔上有你和他的对话？甚至还有一些不可能的手机。不可能。好，方便一点。这方便吗？林然，依然，录音笔这招是你教给的，现在却成为指证人，这种滋味不好受。不可能，我明明留意过了，他根本没有机会录下来。真可惜啊，他不但录了，还录了全部。我不相信，不可能。依然，你可能不知道，苏双双这个人又懒又蠢，他不会用你。哎，我这样跟你说啊，他只会开不会关，又不知道顾飞城什么时候走，所以为了图方便，他就打开一直待在这里。不可能！不过，幸亏这个苏双双懒，所以才录下了你和他对话的场景。别人，这就是证明故事清白最有力的。陆廷烨，我细心谋划了10年的复仇计划，
怎么可能被这个贱人给毁掉啊？林然，刚刚的对话和视频都录好了吗？都录好了。已经通知他送给你。老爷，你诈我！苏双双根本没有录音。是啊，苏双双这个蠢货，甚至连录音笔充电都没有，他连威胁顾飞城的对话都没录下，更何况你？可那又怎么样？我一样的。王景言，你卑鄙！我不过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罢了。我要让你死！小心！没事吧？依然，说实话，你父亲和祖母的事情那是爷爷牵你，顾氏其他人半点关系。我告诉你，只要我还是顾氏总裁一天，我就不会让你同心寒毁了顾氏。带走。没事吧？你们也别闲了，要不要让大武打听的出了钱？那林然和萧天宇，你准备怎么办？好，对，明白了，立马上告，这样一来，你和老爷子也算有交代，对吧？你交代的是顾飞城，和我有什么关系？ 나 혼자만의 겨울이 돌아왔는 걸 내 맘은 이 日前闹得沸沸扬扬的顾氏抄袭事件，已被证实是西海集团精心策划的一场诬陷。目前，顾氏已向法院提交证据，不日将起诉西海集团。顾氏总裁顾廷烨表示，将追究到底，绝不姑息。廷烨，这次你做得很好啊。 既然这样，爷爷，我想向您提个请求。苏小小的事儿免谈啊。为什么呀？因为你是我看好的继承人，是顾氏下人的家主，你的妻子必须出身名门。所以，爷爷，您当初也是因为这个原因才放弃恋爱的。是，我知道你现在是怎么想的，廷烨啊，如果 能时光倒流，再来一次，我还是会那样的选择。爷爷，为什么？可是我姓顾，是家中的独子，即使我愿意放弃一切，和林埃结为平常的夫妻，可是我的对手呢？他们愿意相信我，为了一个美人去放弃江山吗？是我拖累了你。 匹夫无罪，怀璧其罪呀！在利益面前，只有死人才能让你最放心。林辉就是个最好的例子。爷爷，难道您早就知道林辉的车祸是奶奶下的手？不是你奶奶做的啊？你奶奶的确有这方面的心思，但是还没来得及下手。 就被萧天宇抢先了。那林然知道这件事吗？他一直都知道，所以呀，5年前他给我出了个主意，让我对星海下手。可是没想到，他是一婆二嫁呀，让顾氏和星海两虎相争。毕竟林家的悲剧本就源于顾氏。 若林辉不是您的儿子，那星海不会对他下手。是啊，所以今天的抄袭门，既在意料之外，又在情理之中。哼，林然啊，他可不是一个没脑子的人。所以，爷爷您想放过林然？那就看你怎么选择了。 爷爷，
不会跟苏小小离婚。如果你坚持不离婚，那我不介意任何原因。爷，你这是在逼我。廷烨，我就是想让你知道，爱情是守不住你想守住的人的。你生在顾家，受了顾家的好，就得为顾家牺牲。那我明确的说，我和爷爷不一样，我爱苏小小，就算没有顾家，就算不是顾氏总裁，我都没有苏小小。廷烨，你真是冥顽不灵啊！我告诉你，这2天你哪儿也不许去，就在这个宅子里面给我待着。别回去，省得回去让女人迷了心智。不可以，顾廷烨还在反抗，在斗争，我苏小小不能放弃他。不好了！大圣，你还吃？怎么？我刚刚收到消息，顾廷烨被爷爷拒回本宅了。抄袭门不都圆满结束了吗？老爷子拒他干什么？逼他离婚啊！哎，我这茬给忘了，都怪你！哎，你别给我扯这没用啊！赶紧想办法。我能有什么办法？老爷子这个人重视门第，你又不是不知道，已经到了魔怔的地步。当时顾廷烨选苏家，老爷子能同意已经非常了不起了。现在要是知道小小不是真千金，那就让他成为真千金。嗯，你看，苏双双现在半疯不傻的，苏总又没有其他孩子，还不如让他直接认回小小，这不都解决了？梅姨不会同意的，而且我妈还在她手里。小乔，你怎么拖着行李先回来了？你不是和廷烨一块回的本家吗？那边不欢迎我，我就先回来了。那个弟妹，你也别太沮丧啊。这样，咱们大不了把苏双双给他送过去，行吗？先不说梅姨在国外，她现在就算是回来，看她说成这个样子，她也会怪我们的。他恨咱们干什么？这都是萧天宇造的孽。梅姨这个人欺软怕硬，她斗不过林嫣，斗不过星海，她就只能把这些都算在我头上。可是他怎么这样？早知道不救苏双双。小小，那你怎么想的？怎么了？是不是顾廷烨和你说什么？他什么都没说。什么都没说，你哭成这个样子？我猜他这次是想要先起牌了。楚师兄，我这次想要做他的后盾，能不能帮我一个忙？你说。伪造一份律师函，请。顾氏要告我们，凭什么呀？你该问问你的好女儿做了什么。你的好女儿啊，胆大包天，敢去抄星海的设计图，一手酿成了这起抄袭门。关键是，他还说是我们指使的。是，我是转移了资产，和你来到美国，但我还不是为了攒下这份家业。你的好女儿呀，想害死我们苏家。老公，那我们现在怎么办呀？这一次是人证物证俱在，甚至还有啊，你我让苏苏去顾氏的录音。这次我是真没办法。不是还有苏小小吗？这有小小什么事儿啊？上次回门的时候你也看见了，顾廷烨让苏小小帮他换衣服，可见他是真喜欢小小的。只要小小能开口，他肯定答应放过我们的。可我们让他替嫁，又用他母亲去逼他，他真的愿意帮我。那我就去给他道歉，我给他跪下磕头总可以了吧？只要他愿意帮我们，老公，我们就回国去求求苏小小吧。你都想明白了？那你是什么结论呢？爷，我不会离婚。那你不打算要顾氏总裁的位置了？顾氏本就是您的心血，我接手7年，幸不如念。
如今归还给你，也在情理之中。你这是要请辞啊？对，我下午会联系律师，将我手里30%的股份转到爷爷您的名下。哦，真大方，净身出户。你是有求于我吗？对，我想请爷爷给我一个承诺，从今天开始，顾氏不得对苏家任何一个人出手。口头承诺有什么用啊？看来我以前给你说的都算是白说了。并没有，爷爷的教诲我铭记于心，今日也是先礼后兵。先礼后兵？怎么？你觉得自己翅膀硬了，敢跟我对着干吗？我从来没有这样想过，我只是不想小小成为第二个，我不想让林然的事情再重演。哦，就为了个女人？啊？爷，我这几天想了很多。您说您当初放弃恋爱是因为没有选择，我觉得不对。选择一直都有，只是您不愿意去选择那个选项。那个选择，它是错误的。好，我会向您证明它是对的。爷，保重。小蒋，我们收到了律师函，说顾氏要起诉我。是。一家人何必闹得那么难堪呢？你给顾廷烨说说，让他撤诉。可以，但我有条件。什么条件？我要你们把海外的资产都转移回来，同时我还要苏氏集团总裁的位置。苏小小，你什么意思？你爸他还没死呢。没姨，我爸是董事长，我要的是总裁的位置。而且那个位置本来就是我妈的吧？爸爸，应该没有人比你更清楚，当初苏氏集团是由我妈妈的钱和我外公的人脉建立起来的。与其说它是苏氏，不如说它是穆氏。既然如此，我一个拥有穆氏血统的人，既然不能拥有它，那不如就毁掉它了，不能便宜了外人吧？说什么外人？苏总，这是想对我夫人做什么？顾总，你怎么在这儿？这是在我家，我不在这儿我去哪儿？小小刚刚的话，其实也是我的意思。苏总，考虑一下。我就说，突然为什么小小想要苏氏了？原来是你顾廷烨啊！你难道不觉得你的胃口有点太大了？一个苏氏胃口就大了，你是太看得起自己啊，还是太看不起我？小小已经给你们留了情面，不然可以直接告到苏氏破产。到时候，苏总啊，苏氏可就和您半毛钱关系都没有。当然，你也可以什么都不做，静等消息。顾廷烨，你好狠的心呐！过奖，没你们狠。还有，别想拿我夫人的母亲做言行，病房我已经转移了。顾氏的条件就是这样，不接受撤走。苏总啊，回去考虑考虑。你就这么出来了？啊？哎，林叔不是说你被关禁闭了？你怎么才2年没走？老爷子可不糊涂啊！你俩不会真离婚吧？我辞职了。什么？顾会长，你得偿所愿了。从今天开始，我不再是顾氏的人。你少在这胡说八道了！现在正是抄袭门的白热化时，你这个臭撒手，谁接得上手？哦，我知道了，原来你想要的是这个，你想要整个故事来逼迫老爷子退步，是不是？我靠！
外公一辈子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啊！一个小小的萧天宇，他根本都不放在眼里。如果你真是这么想的，会玩火自焚的。不是，你们想多了，我从来没有想过用这个来逼爷爷。我确实不想做故事总裁。那你为什么这样做？我觉得爷爷说的没错，故事总裁的位置呢，受到的掣肘太多。小小前半辈子已经有了太多妥协和牺牲了，所以我希望从今往后，他做的所有选择和决定皆出于本心，而非顾廷烨妻子这个身份。而我希望我有足够多的底气和实力来支持他这么做。这个廷烨啊，真是越来越不像话了，竟然为了个女人放弃故事。大少爷可是一个性情中人，性情中人，他是缺乏社会的毒打。董事长，您说的对。他竟然放弃故事总裁的位置，要那个苏小小去争什么苏氏集团的总裁。哎，他苏小小在苏氏算什么东西啊？你去找一下法医，这回我非把他苏氏告倒不可。廷烨，我还是有点担心。担心什么？超奇门世界已经进入了白热化阶段，我听说萧天宇那边把能动用的关系都动用了，你这个时候撂挑子，故事会不会有危险呀？不会，铁不论爷爷的铁血手腕，就是我走之前呢，该交代的、该安排的都提前安排好了。你就好。哎，怎么？你怕你老公一人想把家产搬没了？你前一天不还说要陪我吗？养，我当然养，你不要怀疑我的实力啊。我老婆最厉害。可是廷烨，你会不会后悔呀？后悔什么？你是顾家的长孙，是爷爷亲自培养出来的继承人，你本来前途无量的，可如今……我倒是觉得离开顾氏呢，未尝不会有另一番新的天地。什么意思啊？其实我在美国读书的时候呢，曾经用炒股赚来的钱投资过几家珠宝设计公司，当然这个爷爷不知道啊。当时的初衷也只是试水，哎，但幸运的是他们都还发展得不错，所以我就在想，与其留在顾氏被爷爷逼着做不喜欢的事情，我倒不如自己出来建立一个属于自己的顾氏集团。那我早上不是白跟我爸要总裁的位置了？傻呀，哎，我还没来得及问你，为什么非得要苏氏总裁的位置？我想做你的后盾。哎呀，可是谁知道你自己连后路都想好了，害得我白忙活一场。不是这样，如今这种形势呢，苏氏总裁的位置留给你，我觉得最为合适。因为苏双双的精神状态嘛。是因为他是整个抄袭门中呢最弱的一个。如果我是爷爷，我也会从他身上下手。可是这样的话，我爸真的会如你所愿吗？你当初可是为了总裁的位置，跟我一个素不相识的人结婚。我以为你很看重总裁的位置呢。哎，是挺看重的。但是呢，我现在有更看重的东西。来吧，你真好。小乔，不，夫人，你支持我的决定吗？支持，我会用我的全部都支持你。全部啊？那我好好品尝品尝。董事长，局部已经把这谈送给苏家。那苏商阳他怎么说呀？苏总倒还没说什么，就是那个苏夫人，闹的是哭天抢地的，当着我们律师部的面哎呀，法律部的人说，哎呀，那个苏夫人拿着扫把边赶边骂，还说什么我们顾氏集团贪心不足，惦记他们苏氏集团的总裁位置。他还说，如果苏总
把总裁的位置让给苏小小，那他就要吊死在苏家门口了。这家简直是有病！看来没告诉他苏小小之前，已经给苏家寄了一封假的律师函的事情，果然是对的。要不我们换个思路，苏家行不通，何不像您之前所说，认为林然，让他回来帮你，你看如何？不行，为什么？林然此人不可用。董事长，您之前当着父母的面夸林然说林然有脑子，为什么不能用呢？他是有脑子，可是啊，他的脑子就赶不上廷业，并且啊，他这个人本身对我、对顾氏怀有很大的敌意。恨意是熟人家，他虽然恨我们顾氏，但是他更恨萧天宇。以他现在的处境，要想跟萧天宇抗衡的话，他只有跟我们顾氏合作。所以呢，在新海倒台之前，董事长完全可以放弃他的主张。那星海倒台之后呢？这次这个抄袭门闹得可是人尽皆知，我想没有哪一家设计公司愿意用这种人。所以啊，星海垮台之后，他林然就会感到，除了我顾家之外，他再无依靠。这次的诬陷事件，相当于他落了个把柄在我顾氏手里，只要我愿意，随时都可以捏他个七寸。还是董事长高明。还是你考虑有方啊！老林啊，你替我去找一下林然，如果他愿意为我效劳，我就认他回来，并且给他顾氏总裁的位置。是，董事长，我这去。顾一成，你欠我妹妹的，也该还了。不是，顾氏破产了，你一大早上跟我抢车的，我辞职了。啊？为什么？你知不知道你走了之后，老爷子不但认可林然，还把他扶上了总裁的位置？我知道，知道你还不过来？不是，我现在一无业游民，顾氏集团我也什么都有关。所以师兄，林然他做了什么让你这么生气？他假借改图之名公报私仇。就这么跟你说吧，这半个月什么五彩斑斓的黑、五光十色的白、圆润的棱角，我通通见了个遍。现在设计部的人快走光了。不应该啊，他刚上任，现在最应该笼络人心的时候。可能觉得我们是前朝遗了，与其笼络，不如舍弃。就算舍弃，他也得循序渐进。西城的珠宝展马上到了，他现在逼走整个设计部，他一个人包得圆。如果他的目的是让顾氏在珠宝展上翻车呢？这确实是毁掉顾氏最快的方法。老爷子又不是，他不允许林然这么做。林然，你这是想干什么？你想彻底毁掉顾氏集团吗？爷爷您多虑了，我怎么可能会毁掉我唯一的利益？设计部的人全部都辞职了，你什么意思啊？设计部的人都是顾廷烨的亲信，只要他们想，随时可以了解到顾氏内部的机密。就算是这样，眼下是新城珠宝展的用人之际，你把设计部的人都给我清空了，这些活谁来干啊？我呀，这么多的展品设计，你一个人画得过来吗？画得完。爷爷，你得相信我的实力啊！7天，爷爷，你给我7天时间，7天后我把所有设计图交给你过。如果7天后你没画完呢？我主动辞职。好，我希望你能说到做到。我能废了顾廷烨的总裁位置，我也能废了你。苏总，接管去。你给我闪开啊！顾廷烨，你个混蛋，你给我出来！顾廷烨，你个王八蛋，你不讲武德！说吧，顾廷烨，你这是劈腿了呀，还是出轨了？坦白从宽，抗拒从严。不是，夫人明见我。你不就是为了苏氏总裁这个位置吗？我给你还不成？
你至于为了这个要搞垮整个苏氏集团吗？不是他什么意思啊？你不就是想要我的命吗？我就死在你家门口！哎，苏夫人，请冷静。那我请苏总他们进来。是。苏总，你们这怎么了？顾总，求求你高抬贵手，放过苏家吧。梅姨，你这是干什么？小小，以前都是我不好，我对你不好，对你妈妈不好，可那都是我一个人造的，你也跟苏氏无关呀，小小。梅姨，你别这样，你还是先起来说话吧。小小，你求求顾总，求他撤诉好不好？梅姨，廷烨他没有要告你们，那份律师函是我伪造的。你别开玩笑了，顾氏法律顾问怎么可能拿着一个假的律师函来苏家呢？顾家法律部？等等，你刚刚说顾氏法律部去苏家，什么时候的事？就是上周，他们说顾总铁了心要搞苏氏，他要把苏氏搞到破产。梅爷，我觉得你真的无辜。这样，先起来。首先呢，起诉苏双双的那个人肯定不是我，我早在半个月前就不是顾氏的。其次，我觉得你们应该是听错了，他说的应该不是顾总，而是顾董。你的意思是要告苏双双的是顾董事长？对。哎呀，可是这是为什么呀？我听说顾董事长已经退居二线了，怎么这次突然出山？我辞职后，顾氏群龙无首，爷爷自然要出来主持大局。什么？你辞职了？为什么呀？因为顾氏需要一位名门生女，而我呢，不想跟小小离婚。就因为这个原因？对，就这个原因。可是，顾老爷为什么？爷爷想要搞垮苏氏，拖垮苏氏对他有什么好处呀？我猜爷爷是怕我离开顾氏后去投奔苏氏，所以呢，想先下手为强。哦，那搞了半天还是因为你啊！我充其量是根导火索，又不是我要起诉你。现在有什么办法呢？顾总，那个只要你能救苏氏，我保证苏氏集团总裁的位置，我们还是留给小小。好，成交。这个有把握？这盘棋是因为我才走到今天这个局面。我既然能让他遍地死，自然也能让他哭。要破这个局啊，其实很简单，苏总直接登报声明与苏双双断绝关系。你说什么？只要能证明苏双双是因为断绝关系，怀恨在心才说的对，苏家就能从这里边找出来。没办法对付苏氏，苏双双呢又不是你们苏家的人，这样自然而然的，爷爷就不会再花费精力对付苏氏，哪怕要对付你们苏氏，更会去想其他办法。好，同意。好，既然梅姨同意，苏总你即刻登报，最晚明天你们就能把苏双双接回家，这样苏氏也能够全身而退。好，就这么定。白小海，你去把之前公司的设计师全部召集起来，我要设计今年西城珠宝展的新品。我们已经不是顾氏的人了，不可能代表顾氏参展。没事，我还有其他的公司。这么来说，顾氏的新品设计全部由林然一人包办。是啊，我还听说林然立了军令状，如果7天之内设计不出来图纸的话，他就辞职走人。7天？一个人怎么可能画出这么多设计稿来？我也想问呢，这小子说话也不怕闪了舌头。有没有一种可能，他要的不是这个总裁的位置，而是7天？设计部是顾氏的核心，里边的人员全是亲信，现在全员辞职。爷爷现在身边还有什么值得信任的老人？
林家管家。林，那你马上去查林安和林叔的关系。头呢？没换。我就知道。那你还在这干什么？滚吧！没听见吗？我让你滚！顾一晨，我就站在这儿，你能奈我何呀？这可是我顾家的本寨，你想在这儿撒野吗？来人呐，把这个混账东西给我撵出去！人呐，都死哪儿去了？别喊了，本寨的所有难保都归我。老林，你想背叛我？我从来都没有效忠过你，何谈背叛？你可是跟了我20多年了，怎么连你都……我跟你20年，也就是在等一个机会，一个向你顾氏复仇的机会。你是谁？我叫林夕，不知可否耳熟？你是林爱的哥哥。亏你还记得我，顾一长。我问你，当年我妹妹挺着大肚子跪在你面前求你的时候，她说了什么？你说你只是跟她玩玩，她那种普通家庭出身的女人，根本就配不上顾家嫡长子，还说休想凭自己腹中的孩子上位，否则灭了我全家！当时我可不是那个意思啊！那你是几个意思？你看不上他，为什么勾他上城隍？而且还在得知他肚子里是个男孩的时候，强逼他生下孩子，做你的小三儿。那个年代的大学生多稀有啊！我妹妹完全可以有一个幸福的家庭，有爱她的孩子，爱她的丈夫，她完全可以生活在阳光下，而不是像幽灵一样，整天生活在幽暗里，不敢见阳光。对不起，是我鬼迷心窍了，是我太自私了。你还知道你自私啊，顾一成？我们是穷人家的孩子，那不代表我们活该被欺负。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有什么用？顾一成，你不是很讨厌我们普通人吗？怎么，你现在还不是一样栽在我们这种普通人的手里了？没想到林叔竟然是林安的哥哥，林安的舅爷爷，这家子怎么跟我说？这也就为什么能解释说林然能这么顺利的重回世界，林叔叔的女人。他们只花了10分钟，这才这么大的血库必然无效。那我快去本宅，爷爷恐怕有危险。好的，顾总夫人，请坐稳了。对不起，林夕，再给我一次机会啊！给你机会，凭什么？对不起，请你饶了我吧！啊！我给你机会，谁给我妹妹机会？让我打死你！林夕，报告我爷。董事长，你没事吧？顾一成，让你为我妹妹偿命！林夕，你到底对我爷爷做了什么？我只是在他每天必喝的茶里放了一点点慢性毒药而已。等我快叫救护车。是。来不及了，他已经喝了20年了，早就毒入肺腑，回天乏术了。舅爷，舅爷你怎么了？舅爷，舅爷怎么了？舅爷，顾一成这一辈子作恶多端，凡是他吃东西之前，必须得有人尝一口。你弄那些药，你自己也吃了，不然骗不过他，
九爷，你这样做不值得，不值得呀！没有什么不值得的，这都是我应该做的。才不是呢！辛苦了他死有余辜，你又没什么错，为何要大伤自己呢？小然，记不记得9月夜之前教过你说的？说一遍。听到好能会。不信抬头看，苍天饶过谁？对了，姓郭的这一辈子作恶多端，我把他毒死了，也算是罪有应得。九爷，可是我毒他了，我也为他抵了那条命，这也算是罪有应得。九爷，如今因果已了，孽缘已消，小冉，你以后要好好做人，做一个干干净净的人，好好活着。顾总，今日的一切都是我的筹划，我只是想给我妹妹讨个公道。林然，他也只是帮我做一点事而已。你想要救林然？是的，我杀了你爷爷，我也给他抵了一条命，我们俩的账就算清了。不答应你，随你，反正你也找不到攻击林然的理由。林然这一辈子手上根本就没有沾过血，他唯一一次做的违背道德的事情就是还被你抓到了把柄，那就是抄西门。好，这件事也已经亲自撤诉，并召开新闻发布会，公开表扬，不再追究。是的，对了，你还真能算计啊！不算计，在顾一城身边待了20年，没这个心思，他给弄死了。好，我答应你，从今日起过往不究。但林然，你以后要是再让我抓到把柄，我会连本带利的一起讨回来。小冉，一定要答应我，从今往后一定要做一个好人。九爷，医生，我爷爷怎么样？经过全力救治，顾董事长虽然捡回了一条命，但毒素入侵体内过深，这辈子怕是清醒不了。天野，你怎么样了？希望你在我身边，我会一直陪着你。九爷爷，虽然我依然不能认同你的观点，但是我会干干净净做人，努力做一个你所期望的好人。董事长不是没死吗？你不去请安，来这里堵我？接下来你有什么打算？什么打算？还继续做珠宝设计师吗？我的名声都臭成这个样子了，还做个屁的设计师？可是我们还没有分出胜负。大学毕业之后，5年间你一直在顾氏，我们也是同事关系。再后来你去了星海，我原本以为我们终于可以竞争一下了，结果呢，出了抄袭门。说实话，我挺遗憾的。林然，师兄，这是你要的星辰珠宝展的邀请函。半个月后。你放心，我去啊。我夫人给的，我没问题。我去了，我怕你输给人。说不定会输给我呢。去不去随你，反正机会我给你了。各位来宾，
现在到了我们最激动人心的时刻——主题演讲。在这里，每个设计师将为大家介绍自己设计作品的心路历程。话不多说，我们有请第一位设计师。第一位设计师来自怀电工作室的林然。林然，这个林然该不会是抄袭门的主谋林然吧？这种人怎么还有脸继续做设计师啊？谁会买他的作品啊？反正我不买。项链，这手链看上去好像曼珠沙华。虽然林然这个人不怎么样，但是设计出来的作品还是很不错的。我知道很多人不希望我以设计师的身份出现在这里。说实话，我也是这么想的。但是我欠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人，一个答复。曼珠沙华的法语是悲伤的回忆，就像我一样，在我这短短30年的人生中，不多不少全是悲伤。这些悲伤仿佛如枷锁一样根扎于我的血肉之中，挣脱不得。可能我就是这么样一个人，不值得期待，更不值得变成别人。林设计师的设计心路真的挺坎坷的。来，我们下面来看第二个作品。终于到了最后一位设计师，故事集团楚总监的作品，有请楚总监上场。这幅作品名为《涅槃》，灵感来源呢是源自于我们董事长及其夫人可歌可泣的爱情故事。虽然曾经我也暗恋过人家，但是没办法，我老板已经把人家娶了。你这辈子都别想了。众所周知啊，我们董事长夫人并不是出身于名门望族，从小的经历也非常的坎坷。但即使这样，那又能怎么样？人家还是凭借自己的努力考上了爱丁堡学院，成为了我的师妹，同时也拥有了一段理想的爱情。她这一路走来，可以堪称是逆袭。但我想借助这幅作品，想表达的绝不仅仅只有逆袭。我想说的是，人想怎么活，能活成什么样，并不取决于你的身世、你的经历，而是取决于你自己。哪怕枷锁缠身，哪怕负重前行，那又能怎么样？带着它继续往前走啊！只要你愿意，办法总比困难多。你是凤凰，凤凰浴火，必然涅槃重生。你赢了，江海，你确实比我强。那你要不要考虑考虑追一追我？想什么呢？我说的是比设计功底。哦，我说了这么多，你就给我一句哦啊？没有，我觉得你说的对，人确实不能被过去所束缚。如果他一直根植于你的血肉之中，那就带着他一起往前走。你能听得进去？江涵，我准备去英国了。啊？想什么呢？我说我要去英国去进修了。这样吧，我们定一个5年之约。什么5年？5年后，我们相聚于新城珠宝展，我们再比一场。好，一言为定。顾夫人，您设计的太棒了，我能不能要求你给我私人定制一个？价格不是问题。是呀，我也想订一个。没问题啊，你们可以找故事的秘书把你们想要的想法或者说你们的故事都写下来，到时候我为你们创造独一无二的珠宝。那就太好了。奇怪了，婷叶去哪儿了？刚才还在的。这枚戒指是我自己设计的，没你设计的好看，你别介意啊。之前娶你，却让你顶着苏双双的名头，我觉得不算。这次我要重新娶你一次，这次我要娶的是苏小小，独一无二的苏小小。答应他呀，快点答应他。是啊，嫁给他吧。好，我愿意。
你怎么还和16年前一样迷茫？你忘了16年前昆中巷？我的家到了，拜拜，拜拜。哎，是你？你是我的白月光，衣食足上者。